欢迎观看意想不到的中文词源系列视频。你肯定知道吝啬是形容一个人很小气，但是不一定知道它竟然源自两个人的名字吧？本期我们将一起了解一下这个词的起源及其演变过程。关于吝啬一词的来源，有两个传说。第一个传说是，三国时期有两个人，一个叫吝，一个叫色。一天，二人相约中秋节到乌有山子虚亭饮酒赏月，说好了吝先生携酒，色先生备菜。中秋节，两人如约准时来到了乌有山子虚亭，见对方都是空手而来，便相视而笑。吝先生首先打破了尴尬局面，用手做酒杯状，仰望高空，大声说道：“月光如水，水如酒，请色兄开怀畅饮。”色先生伸出两只手指比作筷子，指着荷塘深情地说道：“池中有鱼，鱼是菜，请吝先生大饱口福。”吝先生做出喝酒的样子，满嘴称赞：“好酒，好酒。”色先生则做出吃东西的样子，说：“好菜，好菜。”路人见状，个个笑得合不拢嘴。其中一位路人认识吝啬二人，便挖苦地说：“二位喝的是吝啬酒，吃的是吝啬菜，活的是吝啬人，死了是吝啬鬼。”第二个传说是，从前有一个叫王吝的人，在中秋前夕想去看望老朋友李色，但又不舍得花钱买月饼，于是就自己画了一个月饼，提着前往李家。到了李家，发现李色没在家，李色儿子看到王吝提着画的月饼，很热情地请他坐下，但是李色并没看到座位。李色儿子又说道：“王伯伯请喝茶。”但王吝也没看到茶，于是聊了几句就准备回去了。李色儿子说：“中秋节了，王伯伯提着月饼来我们家，我要回一份礼才是啊。”于是画了一个大南瓜送给王吝。当李色回家后，儿子跟李色聊到王吝来过，李色问道：“他有送礼吗？”儿子回道：“送了他画的月饼。”“那你回礼了吗？”“回了一个我画的这么大的南瓜。”李色儿子回答，并用手指比划了一下。李色啪的一声打了儿子一下，说道：“你不会送个小一点的呀？”说时也用手比划画了一个小一些的圆。由于这个故事中的两个人物的名字都和吝啬有关，因此人们后来便将他们的名字王吝和李色组合起来，创造了吝啬这个词。在现代，吝啬一词经常用来形容那些不愿意分享、舍不得花钱、对自己的利益斤斤计较、对他人刻薄小气的人或行为。如果你喜欢以上内容，请记得帮我们点赞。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以观看更多的优质双语教育内容。